我生气啦！终于打出来了，我感觉我的鼻子畅通多了。天哪，刚刚堵了那么久，打出来了，憋回去，打出来了，说是。我是喷嚏，我也有憋回去过。我知道的，臭弟弟，你就想进去了，我满足你。宝宝在里面憋一会儿哦，宝宝，我说可以的，再出来哦。哎呦！第四个，哎呦，我的鼻炎，不行，这个有点激烈，这个有点快，等一下，只能以这个节奏。哎呦，我要晕了，我等会儿有点站不住了。妈呀，我要打喷嚏了。我去，立竿见影。口水都喷出来了，怎么这么大一个？哇！警告，要来了！预测的真准。